灶君講，冬節攏食圓仔湯，圓仔黏貼貼，黏喙齒，黏頭毛。今年換食土豆湯，土豆仁，賣雞湯，鹿鼎燒黏，上驚冷。阿母停車走空前，刷落來剪時拉袂停。灶台頂車跋柄，湯盤趕緊捧來成。鏡槌嘛緊摕來掄，炭燒趕緊掄焦勻。土豆湯叮叮叮，逐塊切甲無共形。原來阿嬤舉刀去一邊，土豆湯甘烏頂，一堆一堆那海湧，大家燒焦別做平，芳氣芳甲鬼厝間。街路口北風冷，灶空前茶花妹。湯啊包裝就無用，準備透早拜神明。灶君講上天庭，落地啊閣放土豆湯。人間世事走分明，還有等路請眾神，玉帝偏芳啊，好心情哦。土豆湯啊！第一頂，食了刷喙，袂當停。眾神講，願明年同齊嘛要定。哦，我嘛愛，我嘛要，我